我作佛时，十方众生闻我名号，至心信要，所有善根心心回向，愿生我国乃至十念。若不生者，不取正觉，唯除忤逆，诽谤正法。净土圣贤录，清，道悟。清朝的时候，有一位叫释道悟的比丘尼，俗姓汪，字慧心，是松江华亭人。他小的时候就失去了父亲，也没有兄弟，与祖母和母亲一起生活。他的家里很穷，但是他却能坚守贞洁而不嫁人。后来他就在吉祥庵出家了，后又到地藏院受具足戒，念佛非常的精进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道光十三年，即公元1833年六月，道悟法师的母亲念佛往生了。同年七月，他的祖母也去世了。8月5日，道悟法师礼请戒师道生和尚，并对戒师说：“弟子俗世间的大事已经办完，我要回西方极乐世界去了，恳请您为我准备一具僧棺。”第二天，道悟法师邀请大众和他一起念佛一天，作为往生西方的祝愿。当天晚上，他用香汤沐浴更衣。天亮后，他又召集大众念了一整天的佛号。到了夜里，他告诉大家说：“佛来接引我了。”然后就盘腿坐着念佛，往生西方极乐世界了。后人论说，有人认为女人有三格五爱，何以得生净土？他们这么说，是因为他们不知道众生的身体都是由于宿世的业力所造成的，而根据业力的轻重，又分为男身或女身。如今道悟法师虽为女身，但他觉智出家，他宿世所造的业障必定消除，以此而回归西方极乐世界，成就菩提圣果。而女身和男身都是了不可得，又哪里有什么隔碍呢？我知道这个世界太苦了，不值得留恋。我一心一意就想到极乐世界去。这个念头，偶益大师说，就是无上菩提心。你真想去？方法，一个方向，一个目标，专念阿弥陀佛。
这一相太重要了。如果没有这一项专念，不能往生。我这一生当中就是一个方向，西方极乐世界，就是一个目标，去亲近阿弥陀佛。我念佛就是为这个，你决定得生。你看，无论男女老少，有智慧或者是愚痴的人，或者你工作非常繁忙，或者你清闲，无论什么人，人人能行。忙的人用早晚十念就行了，古大德讲的十念法。工作太繁忙，没有闲暇的时间，早晨起来洗脸漱口之后，面向西方合掌念阿弥陀佛，尽一口气叫一念。这一口气不管念多少，阿弥陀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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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尽一口气叫一念，念十口气，这时间不长，能做得到。晚上睡觉之前也念十念，这是你早晚课，一天不缺，也符合净念相继。念的时候这个效果很殊胜，时间很短，为什么？它与条件相应，不怀疑，不夹杂，不间断，十口气不间断，每天不间断，天天到时候就念，临终管用。上净下空老法师《净土大经解演义》第278集，2011年2月12日，澳洲净宗学院。